头呀，那是。太阳镜，看这图。太阳老大。老大就看拿镜子。对。你得想动了，你朝后点儿。哦，没事，我应该也是昨天晚上睡觉开窗户开的。你这两户都可能开窗户开的。对，准备关。好，也红，我就是咳嗽那两箱子把我吓着了。我今天睡不着了。这会儿一咳嗽不是非常似的我吗？哎，没有，都咳嗽那两下。就可能人家在听不了拉倒了。把我看见了。你要走吗？走吧，走呗，你家里给媳儿。上回不是上给大家吃饭去？啊，我在这就行。啊？在这就行。上午这都10点了，他赶不回来。赶紧行。回来到11点呗。嗯。跟上回一样呗。对。你到那里就11点了吧得。你把姐姐火发火。啊。别着急，慢慢开。反正我在家里还用那不着没东西。啊，反正你在家也好点，管几个人。那不往家。现在不是很厉害做饭。是吧？我做饭都是看心情，想做时候就做。但是可别多做，什么都不那个。要不想做，我都在他圈儿，那个几个处理一完了。做点饭就行了。我拿上去了，没热点。你拿到头了吗？你不往人家骑了，来回的跑了那1个小时。风大点。啊，那么大的风还。走，那我得看看灯。你俩风景了？哪没有风景？那刚刚那黄老人的风景。我在那我又不开车。我也没拿驾驶证，我也开了，因为家伙左手在罚着，家伙我不。走呗。走。走了啊。走吧。那苹果吧。拿点吃，拿个牛奶吧。啊，这是你拍的吗？还放了个小鸭酱。给我拍的给我看。对。我发抖音上你看看。是吧？人家的玻尿酸鸭拍上用场。什么叫玻尿酸鸭？人家的一个评论说卖鸭子不能。那咱改行咱卖鸭子算了，不是说？这鸭子不能是吧？我呀，你看我吧。你烦的我。戴着眼镜看不了路啊，也不干了。我根本戴眼镜看不了路啊！你说的。这又回来了。那帽子搁哪着吗？我这袋子我拿着。哪袋子？咱没那个透明袋子了。还一个什么？这个小是吧？不小，我这装的我满。拿了背的。这大点拿一个，这大点换吗？这一个。啊，一样的。要跟那个一样嘛？啊。比那个大点儿啊。跟它的一样的。有点儿那。比它大点儿的吗？这个那个有个比这个一样大点儿的呢。往上面有个数。